您可要看好了，把牛奶到油锅里炸一炸，出锅瞬间变成了一道甜品店的招牌小吃。老板就靠这道菜在广州买了好多套房，99%的人都没有见过，更没有吃过。记得点赞收藏。首先起锅不要倒油，倒入2瓶快过期的纯牛奶，再加50克白糖、100克玉米淀粉，然后用筷子搅拌至没有疙瘩，再开小火慢慢熬。熬至淀粉牛奶呈面糊状，然后趁热倒入准备好的模具中，再整理平整，然后放凉凝固。牛奶成型后，把它先切成块，一会儿再切成条。先沾上一层玉米淀粉，再裹上一层鸡蛋液，最后裹上一层面包糠即可。由温物成热，依次下入油锅炸，炸至表皮金黄酥脆即可捞出。一道奶香四溢的招牌小吃炸牛奶就做好了，一口下去外酥里嫩，小朋友特别爱吃。喜欢你也快收藏试试吧。